晚上好，今天又是一期热门短视频零食大测评，买了最近很火的小海鲜，还有铁盒甜品，一起来试试看。第一个先来尝尝这个最近超级火的达克瓦兹，我买的是干栗黄油味的，好可爱，它这个笑脸莫名觉得像个小狗。一共是有4层，应该是1层黄油，1层栗子，然后2层饼底。在网上搜了一下，貌似它是跟马卡龙有着异曲同工之妙，都是用杏仁粉加糖粉做的，它的口感应该会更加偏向于饼干和蛋糕之间。来尝尝看。2层饼底口感好像有些不同，带笑脸的它会更加像很湿软的蛋糕胚，有点像老式蛋糕胚的感觉。最下面这一层呢，它是更偏干的，有点像放了几天已经微微变得干硬的吐司那种感觉。中间的这个栗子味道还是挺明显的，甜度还是会有点高。黄油在里面并不是很香，没有我想象中的香味那么浓郁。白砂糖的味道很重，冻肯居然都这么甜。它这个板栗味浓郁到都有点像红豆了，甜度非常高。整体来说口感没有我想象中那么特别那么惊艳吧。我还是比较喜欢白托饼干或者是马卡龙的口感和味道。下一个再来尝尝传小雨他们家的新品麻辣竹蛏肉，闻起来就特别香，有种家里炒菜的那种味道，而且能看到它这个蛏子看着都比较饱满比较大个。是的，这个是的。咋没视频那么多黄？有沙子。再来尝一个，黄也很少，嚼起来口感是比较脆韧的那种。蛏子这个肉吃起来还是很紧致的，在吃它前半段的时候呢，几乎是没有腥味的。吃到最后这里的时候，这个尾部，这是头部还是尾部我也不知道，滚出去！吃到这的时候就会有一股浓烈的腥味。担心的宝不要吃这部分。至于味道嘛，我尝起来不辣也不麻，咸度倒是很高，调味就像路边大排档炒出来的那种蛏子的感觉，不好吃也不难吃，只能说能吃吧。再来个牛板筋，这个不是短视频零食来的，是我看到有别的博主测评了说好吃推荐的，正好宝宝们叫我测一下辣味的零食，所以这期买的大部分都是辣的，好香啊，闻起来就像是你走进了夜市，你路边都在卖那种炭烤大鱿鱼的味道，真香。那个调料味是下得非常重的，是这样，你看全是调料辣椒，调料味很重，甜辣口。牛板筋在我的印象里应该是脆脆的有嚼劲的口感，它这个嚼起来很像是小鱼仔的那种，一根一根一缕一缕的，吃进去有点分不清楚哪个是牛板筋，哪个是辣椒，哪个是芝麻，感觉像吃了一坨混合辣椒进去。最后是这个鹿茸菇，这是在我爱播的直播间买的，最近老爱看一个农村直播，每次他吃饭的时候呢就会吃这个鹿茸菇拌饭。先来试一下这个香辣味，这已经是我第2次回购了，买的依旧是山胡椒和香辣味，嚼起来口感非常脆，但是这种菇类的它的纤维就会卡在牙缝里面，会有点塞牙。香辣味的辣度呢，其实我尝着还是有一点高的，我觉得能去到个6分7分左右。尝起来是香辣为主，没有蒜味，就是那种很湖南的辣，也能尝到一点菌菇的那种鲜味，但是很淡很淡啊。我觉得很适合拿来拌饭吃，或者是像我有时候晚上饿了，我就会啃一包它。不过吧，它这个调料还是加的蛮多的，有那么一点小科技，吃完之后上厕所都是这个味道。山胡椒味，它这个山胡椒味道特别香，有一点点辣，但是我觉得山胡椒的这一款呢，它只够我吃半包，吃到半包以上我就会觉得有点腻，口味比较单调吧，可能我的基因里还是爱吃辣味。2款味道都还可以，但是这种类似于辣条或者是拌饭菜，你单吃的话会比较咸，而且它吃完之后上厕所也会是这个味道，大家自己看看要不要买吧，我觉得还可以哦。好了，我们来暂停10秒钟，看一下大总结。好啦，拜拜。